你好，欢迎收看3月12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富里乡在今天举办了农民节表扬大会，县长徐正伟特别前往向参与农民节的所有贵宾和获奖的农友来致意，也感谢所有对农产贡献良多的农民伙伴们。他表示，在疫情期间呢，县府会持续来行销花莲农产，希望可以开出亮眼的成绩。这次经由农民节活动，不仅是推广富里优质农特产品，更期许透过富里乡让有机农业拓展到花莲的各乡镇。而花莲出产的有机产业是全国之冠，也同时发展六极化的产业，从春夏秋冬都有旅游行程规划，让更多人看见富里，看见花莲。花莲在我们推动有机的产业里面是全国第一，所以真为我们大家一起来合作，让我们的惯习转到友善，友善转到我们的有机，让花莲成为有机大县。去年农会也多次带领农友境外行销，2022年建国花市有机展、农民市集、花博珍宴馆展售、世贸精品展、世贸养生展都有良好的销售成绩，让外县市的消费者认识富里的优质农特产品。花莲的我们的农业其实已经站上国际，我们一定要跟国际来接轨，所以无论是新加坡，无论是日本，我们都这个派驻我们的农友到那边去行销我们自己最优质的农特产。除了外县市展售活动，农会也没有忘记在地产业。有机推广面积高达213公顷，产销履历面积达506公顷。为了维护整个富里乡的永续产业，富里农会更加入国际里山倡议伙伴，推广以罗山到里山的概念，维护生物多样性，以及发展及活化罗山的竹林产业，让富里被世界看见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